大家好，我是香港资深算专业教育协会的吴会长。今日我要向大家介绍我们线上国际闪算比赛的 A 组。这个是所有参赛者算力旅程的起点。A 组的题目设置最为基础，适合初学者踏出第一步。想象一下，小朋友从简单的题目开始，一点一滴地累积经验，从几千分的起步一步步攀升到过万分的高峰。这个不仅是数字的变化，更加是小朋友自信心的成长和应对挑战能力的提升。报名 A 组，让小朋友及早适应竞赛的环境，为将来打下坚实的基础。记住，比赛最重要的是找到好的对手，而我们国际赛事就是这样的一个平台，要让小朋友跟其他选手对决中不断突破自我。比赛不仅是为了赢得奖项，而且是为了让小朋友学习努力，学会奋斗。当他们站在赛道上那份为自己而战的决心，将会是他们最宝贵的资产。所以不要犹豫，让小朋友从 A 组就开始享受比赛的乐趣吧。让他们学会从今天的自己超越昨日的里程碑而欢呼吧。现在就报名线上国际闪算比赛了。